今天咱们来的这个时候正好，那这云呢，正好把这个好像宝座的位置给遮住了一下。是啊，它也有一点高度，所以而且它是不散的。你看这云，我刚才想象的这个云开雾散，里面就是观世音菩萨的真容。这真是个修行清净地啊。台湾真是有点这个户户阿弥陀，家家观世音这意思啊。它的宗教信仰变成一个很大的一个力量，而且这个环境你看，回头看，后面是两个山，前面看出去就是太平洋。远处那个就是绿岛吧，树哥？对，是吗？对，那个就是绿岛。绿岛小夜曲的绿岛，现在在看那个。绿岛小夜曲呢，也刚好顺便谈一下，绿岛小夜曲不是指这个绿岛。来为他做一个小夜曲，是把整个这一片台湾呢，啊，当作这样的一个岛来讲，绿色的岛。这个绿色的岛呢，像一只船在月夜里飘摇，就是有感情的，可能有男女的恋爱的时候，他们待在这个地方，就是说我们这里在这个绿岛。这样在一只船上，在月夜下的船上，我们两个那么爱，沐浴在月光下，飘啊飘，有是那你不觉得那个时候这个绿岛的名气，外人这个歌做得早，那个时候关还没关太多人，就是还不是这么个情形。哦，就过去咱们一直以为是这个小概念的这个绿岛，还是什么监狱里的犯人呢？写歌的人不是。其实啊，你说这绿岛像一只小船，指的是整个台湾岛。是抒情歌曲，是一个文那个。文艺的文艺的歌曲，让我的歌声随那微风吹开了你的窗帘。他每隔一阵子有一个地标一样，但这些石头散布在那边，这真是天然的等候。你还没进山门呢，外头有一点点地方，你可以先站一下、坐一下、看一下，一会儿再进去，啊，是，哎，这真是天然盆景，是，就是天然盆景啊。石头上还长着几丛这个绿植啊，对对，这个皮壳还很特别啊，皮壳，你看这个皮壳的，对对对，哎呦，这不就是画吗？这是现代画，是这种。梅花斑点，这现在从城市里啊到这个地方来啊，就不想走，而且忘记时间的感觉，安静。你说的对，一切，你包括它的海呀、啊，也是平静的大海，远看啊，它一切都让人觉得特别静啊。树哥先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陈耀宗呢，他本来就是自己很爱在家里做饭菜啊。那、他是阿美族的年轻人，所以他有喜欢他阿美族的这个自然，崇尚自然的生活，连他的穿着也是这样。他说他这个一年四季都不穿衣服的。没，七个月。啊，七个月。我冬天还是要保养一下自己，要不然感冒就跑不来。你跟太平洋有什么关系？跟我们讲一讲。太平洋这个部分说来就话长了，对啊，因为太平洋是我的家，也是我的公司，因为我们几乎一半的时间都在那边上班呢、啊，在海里上班。基本上我们还是要打卡。对，要到谁得打卡去？都要打卡。对，海龙，我们董事长海龙王他有给我们卡。啊，那你还是这儿的大厨是不是？我们这边没有叫大厨的，也没有叫老板，因为叫老板的话就是会变成很老的木板了。那这边只有叫做那个煮东西给你们吃的人这样子。哦，耀宗他是算是。太平洋创作料理，简单讲，他一来太平洋就上班了，就说
就是很多东西它就没有什么油的，那很多东西是新鲜的，新鲜它有它的甜味，它有烫一下就吃了，那也有些生的。那它的青菜，因为它是原住民，它也不是汉人什么酱油啊、炒菜啦、爆一下啦、干煸四季豆，它不是这么做法的，所以最后成为大家觉得好像是健康了，或者是比较有特色的啊。但是它主要只是因为为了新鲜，为了简便，然后从海里那不远处就上了。那么说原住民不吃口味重的，等于是也不是这么说了，就是因为没有太多的这种烹调器具或者是调味料，那就是采集现有的东西就很天然，就是水煮一下。因为阿美族传统的那个煮食物方式就是很简单，就是都是用一锅煮，哎，一锅一只猪，就是整条猪的包括内脏什么就一锅煮，野菜也是各种野菜就一锅煮，哎，阿美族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一锅煮的一种一锅煮的民族，对，一锅煮，对，对，当然不是整只猪丢下去煮啦，连毛都没有刮，也没有到这个地步了。妈妈，妈妈，阿家在吃土豆，阿姆哥哩，我叫你们给我带点肉啊，走。哎，哦，来，请各位来，谢谢，好，谢谢。哇、哦，一句话那么好啊！对，喝酒的时候要打一下自己的心啊。整个菜的结合叫做潮间带哈，因为它主要是以海鲜为主了，然后它器皿是用我们这边的漂流木。就是它是一只漂流木的木名叫乌心木，乌心木漂流木，海上漂着的木，对。那为什么叫潮间带？因为这些食物的这个来源大部分都是采集在潮间带这个附近的这些海鲜。潮间带，对，就是海潮，对，海潮啊，涌潮潮汐之间的地带，对啊，潮间带，对，这都是附近海产，对啊，潮间带都是我们这边当地的渔民去自己去捕捞的，对啊，好，谢谢，报告完毕，谢谢啊，来，谢谢各位，好，谢谢，吃吧，好，吃完一船还有一船呢。这得抢，再不吃没有了。总共分了超过60盘呢，太好吃了。这我也是让超过。哦，这当然啊。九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与景共酒。地球上有难以抵达的四大极地，还有每个心都在追寻的第五极，欢乐极。北纬20度，观澜湖海口国际度假区，世界的欢乐极，观澜湖海口。锵锵三人行，这是我曾经幻想过的场景。锵锵三人行的背景，不是假的大海啊，是真的大海。而且还不是一般的大海，现在我们背后啊是太平洋，看这附近还有那盆景花果山，树哥叫啊，我们能够有这么一个天当房地当炕的这么一个环境，来抠像抠出来的，来锵锵三，我看你像是抠出来的，这都得感谢我们在台湾的大哥，我们的这个树哥，台湾著名的流浪歌手。流浪歌手，著名的丐帮帮主，是，这个舒哥是台湾生活家了，对，没错，这个写了很多旅游的书，特别是啊，我觉得他是踏遍的台湾的这个山山水水，听说去过的地方比宋楚瑜还多，这次多亏舒哥啊，
其实是筹了一个咱们几年的愿望。嗯，舒哥几年前跟你跟我就讲，你们一定要去台东看一看。对对，虽然路程稍微有点远，但是正是因为它交通还不是那么方便，所以去的人还不多，所以我们一定要去台东看一看。对，而且呢，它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因为这个地方呢，它正好是台湾的这个中央山脉、海岸山脉几座大山在这里啊，它这个山就贴在海边了，就这个看着这个大山是缓缓而降，接着就海浪就来了。对呀，这真是大山大海，这很有气魄。为什么我觉得我特别喜欢呢？这就是我墓地的这个标准，背山面海，我们记着，直接我们给你记着。而且我在这儿的感觉啊，对，它海滩很漂亮，但是当然世界上漂亮的海滩还有很多，没错。但是我去过的那些著名的海滩呢，它像是一个旅游胜地，或者说度假胜地，但是这儿的这个沿海沿岸的这一带啊，我觉得像是个生活方式。你就不会觉得是到这儿旅游了，你会觉得就像舒哥盛情邀请咱们的，对，在这儿住几天，甚至去转一转，对，甚至是到这当地老百姓谁的家里去吃一餐什么什么池上米的米饭呢，吃点野菜，像刚才给咱们做饭那个裸男，不就是阿美族呢？对，不是为裸，他就是说一年七个月没穿衣服。阿美族的人，你看开朗，很幽默，对，而且给你做的这个食材，一说都是潮间带，对，就潮汐与潮汐之间的这个地带，对，那也来个鱼，潮涨潮退之间那一块，而且我一吃基本上都没放盐，是吧？对，就是没错，特别新鲜的自然食材的这个滋味，是，包括咱们这个住的这个地方，对，这叫什么呢？叫民居的民宿，它基本上原来的概念就是说，有些人住在这儿，他家有个房子空出来，他觉得那不如就招待外来的游客。那就于是你住的时候，你的感觉是住在人家家里头，它也不是那种酒店的规格，不是什么豪华，不是，是最简单的这个生活设施。包括你的床铺，还是他小孩出去念大学用他家的床铺，所以他收费很少。你在他家搭着住吗？对。可是我住的那个房，我觉得是六星级酒店也没这个景观呢。那个冲凉房，一带大玻璃窗，外面就是一望无尽的太平洋啊。所以舒哥，我就有一个对比，我就觉得想问问你，你说哈，就咱们知道现在的这个咱们大陆这样的精明的商业的眼光，一旦发现了这么一个地方啊，那肯定就要利润最大化，对不对？我盖最豪华的五星级酒店，那么自然我赚的钱也是利润更高啊。对，我把它开发出一个市场，我自然赚的钱也更多，这是很明显的。不能，台湾人当然也想挣钱的，对吧？但是为什么他们选择了你看这样的一种方式，好像似乎接近于很简朴的这么一种民宿也有已经假如过度泛滥也会出问题。现在最好的时机就是现在21世纪，大家这个对于环保的观念有一点，然后对于有一些国有土地的保有或者是原住民的应该的土地，设法不让它过度的是观光化，大概这个还有一点这个意识，所以看来可能大约保得住。而且我看啊，也是它整个全岛啊有这个理念。你比方说咱们昨天路过的那个地方，有一个什么集团建了一个大酒店，美丽湾大酒店，这在台湾成了个事件嘛。因为建这个大酒店，政府开头是批准了，可是后来施工的时候不注意环境保护，是破坏这个海湾，到现在真的就能建好的酒店就停业在那里，就是等待法院的裁决。是，就是说这个等于说他这个民心呢，就不允许你用这种豪华酒店去糟践我们的这个环境，好像有这么一种。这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因为我从前在台湾住的时候，那20-30来年前的时候啊，一直都说台东是台湾最穷的地方，真的是最穷，比花莲还不如以前。是是是，因为花莲还有些旅游资源的时候，是是，那时候没什么人来台东旅游，它最穷。其实直到今天它还穷，所以呢，你这么一个观光饭店要在这里开，那给地方政府赚钱，制造就业机会什么的，那地方政府一开始当然是欢迎的。正如我们在大陆看到所有地方政府，对不对？你来个外来投资，说我有观光资源，好好用，是吧？可是后来有一个很奇怪的事情发生，就是本地的老百姓也都不欣赏，
就你本来你说三亚别的地方的话，本地老百姓哎呀好啊，帮我们带一些贵客来，不，他本地老百姓说对这个地方不是很有钱，但我们现在这么活得挺好，你这样子做是错的。然后跟着是全台湾人都加入声讨那家酒店，哎，那这就像什么呢？这就像是我们去经过池上的时候，去池上不是看到一些林怀民吗？是，那林怀民老师也介绍说，哎，那些农民他们这个地方现在政府也帮他们规划一些观光步道什么，但一定要听地方人的话。嗯，就是说他台湾现在已经发展出一种就是说很懂得尊重本地人的声音，他原来这个地方人的生活形态是怎么样，他原来是这么活着的，而他觉得这么活着很好。嗯，他觉得跟海的关系应该是这个样子，而不是像三亚像普吉岛那样，那你就不能动他。所以这个那天你说这个碰见林怀民，嗯，也真是非常的一个巧遇啊。是，咱们正在看就是咱们这一带啊，就是中央山脉海岸山脉，嗯，之间刚才这舒哥讲了，它有谷地的地方，对，可以就是良田，对，是，所以种这个著名的名牌米池上米。我们在那儿看这个千顷良田的时候，突然间下来一个车，车上的人还跟旁边的人说你看前面那两辆车肯定是陆客，说你怎么知道，说你一看他们那个感觉就知道，结果上前一看是这林怀民啊，这个云门舞集的林怀民，真是没想到台北碰不到，在这么一个地方咱们偶然遇到。而且呢你看他就，我觉得他给我们一个意识啊，是说他说你看种这个池上米的台湾这个地方的农民啊，不是你想象的那种落后的没文化的，这个好像这是那种的吗？他不是，他们甚至是从城里又回来的，是很有文化。你比如说文道一问他们知不知道林怀民，都说知道啊，这是舞蹈家呀，或者是大著名艺术家呀，都去看啊，都去看。所以而且他们等于是自愿选择这种现代陶渊明的生活方式。同时呢你看林怀民就说啊，我领着你们看看看，他那有块牌子，他就说这农民呢为自己而荣誉，而自豪，对自己的这种田园风光，你对自己的产品那个米，这个米骄傲啊，这个骄傲。每一大块地，这块地的稻农呢，他叫什么名字？他曾经得了哪些奖？他怎么种这些稻？他把这个牌子立在那边，然而那个稻田就在你面前呈现，你差点就好像一个作品一样，他的作品，你差点没去。摸摸它的稻穗，是不是它的颜色那么绿？大家常常是在那边拍照片，拍稻，对，拍稻的细节。有的人因为这手机也拿出来拍了嘛，对对。所以你看那个感觉像什么？你看它每一大块田前面插这么一个牌子，你觉得像去博物馆看后面一个画，对，前面有个展览说明，解说，对对对，是那个概念。而且呢，我们昨天还遇到个事儿，就是它那个农田间盖了一个很漂亮的现代化的亭子，但是配合原来环境。底下有这个农田间流水经过，是专门给本地居民在那一边洗衣服一边聊天。他这种传统的我们向往的那种农村生活，对，他是用这样的一个那么现代的方法把它做出来了。革新科技就在格力，格力电瓶技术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一赫兹好变频，格力掌握核心科技，传承千年酿造工艺，历经天宝洞藏，红花国色，酱香典范，红花郎。而且我就觉得啊，是不是像那天有些台北朋友讲啊，说是这个台湾其实也繁华过，或者说也烧包过，是他四小龙经济起飞的时候，是也是带这个金捞啊，艾克多，艾克多台湾人喝出来的。他说但是现在的感觉就是说他们不会斗富了，那看见斗富的那个地区和人呢，会有那么一种感觉，觉得这是我们玩过的，但是现在我们不这么玩了。所以我觉得在理念上啊，它有一种繁华归于平淡的
感觉，这个生活方式，包括能欣赏这种民居的这种度假方式，这种旅游方式。而且你注意到这些民居的主人，包括这些个农民，还真的是他不像我们看到的某些落后地区的农民一样有自卑感。嗯，你看他们在城里人面前有自卑感，似乎拿家里的东西给你用啊，都有点不好意思，拿不好意思，拿不出手。但是你看这里啊，我就觉得他对自己的这一套生活方式、生活环境，自觉，自赏，自豪，而且很愿意拿出来跟你跟你分享，认为你也会喜欢。咱们舒哥每年十次到这儿来干嘛？就为了你每年人家农民寄那个梅子，寄给他。对，他们因为很热情。我是说我差点没有搬到这边来，成为一半的住这儿，一半住台北。那我说我要住这，我两个礼拜，我打开我家的门，门口没有放蔬菜水果，那我算没跟这边产生关系。你得有什么给他，他本来就会有什么要给你。那他种的释迦，他种的丝瓜，他摘的菜，他送给你，他很高兴你来了，他可能不寂寞了，是很多的这些好处。那你待会这边呈现这个，就是你打开门，是门口放下了这些农产品，而你也一定得给他什么。而且这里呢还有一些就是城市里面可能比较少的一种传统民间社会的一种关系。比如说举例子，我们昨天在池上的附近，我问那个肖先生，是就现在也在这边做梅子，是做民宿卖米的那位肖先生，他就说呢，他家原来也种田，他们家他岳父家一直在种田，是说他们的那个田地，你要注意一个特点，他这个田啊，大家这个谷地下来高高低低，对不对？由高山上下来一块一块，那这个水是从上头下来吗？那这个水呢是要经过你的田才到下一个人的田，就水的分配，水的分配会容易出问题，对不对？你的水你这都蓄满，但流不下去，那下头就干了。所以他们怎么办呢？他们要随时留意，我这水满了，赶快把我这个一个闸拉起来，让水到下一家去。然后呢，他有时候他说啊，他们小时候父母就教，说晚上半夜都要起来到那个田地去看一看，怕晚上下雨，下又雨的时候马上去看，怕这个流水在自己的田下不了下一家，那下一家可惨了。是，你要这种，这还是人情社会是吧？但是你那张脸，你要跟他产生，大家开口那第一句话是问候话。他假如说哎不知道，你别问我。有一段时间他们说到大陆有地方一问路，他想怎么选到我，赶快撇开是这样，我干嘛回答他？也有这样的，就人的状态，我很忙，我不要去问跟我无关，我不要回答我无关的事。对，你觉得这里的人呢？这里真的是民风很淳厚，同时他很安逸，所以他很自在。你问他一下，不影响他的自在，他不会因为怕你介入了他的自在。因为这里那么大，你算啥？你算老几啊？大自然来了一只蚊子，我马上要喷一点这个弄点那个，这里没有这回事。对，我是觉得这里人心态好像很安逸，他才能那么着跟你有说有笑，见了谁都跟你开玩笑。不能说是他的修养好，是整个的大地让他不必现在一下变得那么狭隘。接着下来为您播出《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海涛阵阵是背景声，是吧？做节目做好做坏，谁去管他？对。